今天开箱刚刚发布的真我 GT2 Pro 新机，包装依旧沿用了黑色主体、白色文字的设计，其中瑞欧密英文字样配备了黄色小背景色，与拍照时的水印一样的表现方式，起到了一个点睛的作用。打开外包装，看到了白色盒子里是使用说明、保修卡、合格证。下面就是今天的主角了，这次拿到的是黑色版本，这可不是单纯的黑色，上面还有亮闪闪的点缀。包装盒内分为2层，第2层是同色系手机软壳、充电器、充电线以及卡针。不甘心又确认了一下，确实下面再没东西了。简单整理一下，咱看看这机器。新机采用了索尼 IMX766 传感器5000万像素 OIS 旗舰主摄，全球首个加入5000万像素150度超广角镜头，外加一枚显微镜镜头 2.0。拿到机器欣赏了一下这贝壳之后，习惯性的套上了手机套。来吧，咱们开机看看。前面的设置就快速略过了，直接看看新的系统。这次新机采用了全新骁龙8处理器，相信性能上提升肯定不会小。采用了全新瑞欧密 UI 3.0，界面照前代还是有些变化，但不会让老用户觉得陌生。新老用户都能快速上手。来看下拍照界面，初次启动还需要几个权限设置，之后进入拍摄界面，整体设计依旧简洁，广角、中焦和中长焦切换在屏幕最下方，用小数的图标展示。人像拍摄中的美颜和滤镜自然也是不会少的。进入设置菜单中可以开启辅助键、水平仪，方便构图，开启11色影像，存储特定格式体积小，画质不受损。拍摄的画幅选择就根据使用的场景选择，大多数场景我个人会选择全屏，方便构图和预览。在视频模式下，可以通过左侧的光圈图标对虚化效果，最高支持每秒24帧的8K 视频拍摄，60帧4K 视频拍摄。这里要说一下，真我的机器视频拍摄是可以带上水印的。真我系列经典的扫街模式，可以设置快捷启动按键，在锁屏状态快速进入扫街模式进行拍摄。好处自然就是不错过每一个精彩瞬间了。搭配滤镜使用，事半功倍，拍出自己的味道。夜景模式，个人觉得最值得好评的是把专业和 AI 模式放到了界面上，不用进入菜单去翻，可以快速切换参数，以应对夜间不断变化的拍摄环境和光线。更多中多了2个新伙伴，显微拍摄和150度超广角。显微模式只要离得够近即可，不用担心手抖，按快门就成片。已经达到了可用的程度。150度超广角已经接近鱼眼，但又不是鱼眼那种拍摄出来是圆形的图像，可以拍摄出夸张的畸变效果。如果利用好了，可以拍出多长一条大长腿啊！此外，还加入了移轴模式和3D 照片模式，
给你可以玩的更多创意模式。新机刚到手，还没来得及细细体验，等用过一段时间之后，再来给大家带来更多使用感受。